要说它菜品的颜值吧，我只给80分。但是你如果要说它的口味，我铁定是给它一个满分。湘潭真的是一个很值得去探索美食的城市。加单的加了好多次。先上了一盆蒜蓉虾，这个也是他们的招牌来的。这钳子好大呀，这个个头，这锅气满满的。二话不说，直接开干。其实我在好早之前就知道他们家的嘞。哇，它的蒜蓉香真的好浓啊，放了超级多的蒜蓉。它这个蒜蓉还挺正的，这个味道好吃。哇，你比潮州好吃些。下次再来湘潭吃。天哪，他们家居然也有这个大鱿鱼！我好喜欢吃这种铁板上面的这种大鱿鱼的，而且我不喜欢让它切，我喜欢一整个的直接有。哇，一人一串，它肉好厚实，而且料放的多，就很香很香，很好吃。这个我每日吃我都吃不腻的。金牌卤水鸭，这个的卤香味贼上头了，它的颜色是带一点那种枣红色，真的好香，感觉不晓得在这个卤锅里边泡了多久的。肉质细嫩，它又不柴，然后又很入味，很入味。我这么喜欢来湘潭都是有原因的，而且它的皮也很好吃，有一定的辣度，又辣又爽的。它卤水鸭它是要比那种酱白鸭稍微湿一点点的。我给你们讲，鸭头一定不要放过，好好吃的，装了2颗炒饭。他们这个雪花牛肉好大一串嘞，还是这种大串的肉，吃起来爽啊。这牛肉打炒饭放在一起应该也好吃，有很重的炭火香融合在里边，然后它的品质用的很好，而且就是他们所有的串都是现穿的。我进来的时候他就在穿这个，调味很简单，就是孜然跟辣椒，还吃得出来一点点那种雪花的本味儿。还点了烤面包、掌中宝跟牛油。我看了一下牛油的点评也很高，它是算比较大串一点的牛油了，颗粒比较大，一颗一爆汁的，贼香。外边有一层那种焦焦的花甲哥，他们是靠花甲起家的，13年前。像我今天来吃了他们家的烧烤啊、卤水鸭，还有那个虾的，我现在目前吃过的都很好吃。口味麻拐，还有我真的发现今年吃这个麻拐比那个牛蛙吃的多得多。麻拐的味道就是那种瘦而精，而且很入味的。你别看它这么多辣椒啊，其实它的味道没有很辣的，而且它的骨头都已经炸得酥脆的了。你们过来强烈建议你们可以点这个菜，它的腿子最好吃了。好好笑，跑到湘潭来吃湖南的黑色经典臭豆腐，但是它是那种小颗的，然后它还有搭配一个这样子的料汁，试一下哦，又香又臭。但它这个酱汁我还蛮喜欢的，下一次再有机会来湘潭的话，我就试一下他们那个花甲。